阿美族语言永续发展学会的会员们以歌唱欢迎高龄84岁的阿美族耆老吴明义，致力于阿美族读写规范及语言发展事务的吴明义，曾在花莲慈济技术学院担任教授，40年来一直投入阿美族歌谣记录及语言词典编撰工作，并共同发起创立台湾阿美族语言永续发展学会。 吴明义为阿美族语言存续的长期努力有目共睹，不仅因此受教育部颁发终身成就奖的肯定，更在学会本次召开的研讨课程中，也获颁了属于自己族群的终身成就奖，场面相当温馨。 吴明义编写记录的阿美族语言词汇，保留了许多部落生活用语，让传统语言文化与时代接轨。不仅是许多族语老师推动阿美族语教学时的重要教材资源，也让后生晚辈得以追溯找寻属于自己族群的真正语言。我们就为了传承我们阿美族的这个美好的传统文化，所以我们一样的要把我们这个终身成就奖。 要颁发给妈妈，我认为这是一个理所当的，它也是呢这个应得其分的一个奖项。我认为是他做得非常好，因为他一直会钻研一些新词或是古词的联合，所以对我们这些后生晚辈来讲，他真的是活字典，真的是活字典。 吴明义教授本人则谦卑地看待自己的成就，他表示，出版阿美族语词典以及多本译本，就是要为阿美族语汇留下珍贵记录，永远传承下去。记者综合报道。